我了，啊，气死我了！哼，连绿鼻鬼王都被消灭了，人类太厉害了！一定要向人类报复！对，混天妖呢？混天妖到哪儿去了？我来了，是叫我吗？还不快点，今年归你统治。是吗？我还以为还早着呢。第一年，第四年，第二年。老糊涂，连数字都数不清。胡说，我当了36000年妖怪，没人敢小看我。我马上去给人类点颜色看看。哎，错了，洞口在那边呢。啊！这个老头，这家伙真是越老越糊涂，我得去看看。这人类住的地方怎么还没到啊？哎，你怎么老在原地兜圈子啊？怪不得这些树和石头我好像见过好几回了。老废物，人类住在山下，还是我领你去吧。哎呀，红妖怪、绿妖怪，抓个妖怪做小菜，小菜苦，小菜甜，妖怪头上撒把盐。这还什么？不许胡说！好大的胆子，竟敢骂我们是妖怪！骂我们妖怪，我就把他的脑袋给拧下来。对，我两个指头就能把这棵大树给推倒。什么？我还会千变万化呢！乌龟、蜘蛛、蛤蟆头，变个老虎，吼吼吼，变！蜘蛛、乌龟、蛤蟆叫，变个狮子，跳跳跳！哎呦！我把咒语给忘了。老糊涂，原来你没有真本事。谁说我没本事？我还有宝贝天罗地网。天王王地王王，抓住他们进罗网。我一网打尽了。老兄，这手还像话。好好干，明年我再来。不好意思，等等，我出门老是回不了家。你家不就在无底洞后边吗？对，无底洞，谁掉进去都出不来的黑窟窿。关在天罗地网里，没吃没喝的，坚持不了几天的，得赶快去把网劈了。不成呀，那网有魔法，不怕刀砍，不怕火烧，还能长得比天还大。那怎么办呀？把魂天妖给杀了。杀了魂天妖，我们不知道咒语，还是没法把乡亲们从网里救出来呀。有办法了，那妖精是个老糊涂，咱们可以这样。这是无底洞，我的家就在这后面。你是谁？我是混天妖。
胡说，我才是混天妖。不，我是。长得不像我。你身上有没有妖气？你是假的。是真的，今年归我统治世界，不准你这个假货来捣乱我。什么？我才是真的。我们问问别人，看谁真谁假。问就问，你以为我不敢吗？好，瞧那边正好有头羊，你去问问他。喂，你说我和他谁是混天妖啊？当然是你了。对，他是混天妖，你不是。岂有此理。不算不算，还得再问一个。我是混天妖，他是假的，你说对吗？你是假的，他是真的。不算不算，还得再问一个。你们快说谁是假妖怪。你是。不许胡说，不然我吃了你们。这下弄明白了吧。气死我了。一个也跑不了。他是混天妖，那我是谁呢？对了，混天妖有天罗地网，你有吗？当然有，你没有。哼，你等着瞧吧。天开开，地开开，解开解开，快回来。瞧，多了不起的宝贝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天王王，地王王，抓他抓他进罗网！哈哈哈哈哈！哦，假妖怪落在我网里了！别怕，我已经知道咒语了。金小羊，金小羊，金小羊。哎，妹，天开开，地开开，解开解开，快回来！这是怎么回事？你这个该死的，偷学了我的咒语！该死的，你这个该死的！天王网，地王网，抓他抓他，进龙王！解开解开，好回家。哎呦，不对，是天光光地光光。哎呦，孩子回来了，完全搞糊涂了。你趁他还没想起咒语，快扔进无底洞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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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行行好，哎呦，饶了我吧，行行好，饶了我吧。不，我绝不会放过你，金小羊。善良的剑角羊在解放人类的斗争中被妖魔夺去了生命，为了纪念他，人们把这一年命名为羊年。凡羊年出生的人都淳朴忠厚，表里如一，永远为他人做出爱的奉献。